大家好，我是修空调的胡师傅。今天接到个活，跟那个客户谈好了，就是这个数啊。第二台，第一台已经焊完了，马上把这个焊起来。这个机组还是比较大的，它有点像新风系统。焊接之前，我们要把这个准备工作做好，用个湿毛巾把这个洞堵起来，怕它这个热量会传到里面的泡沫里面。啊。焊的还可以啊，还是比较完美的啊。它这里面有氮气，要把氮气先放掉。氮气放掉了，然后我们把割刀把这个割掉，然后再把它焊起来就可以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转。这个活还没干完，饭也吃过了，下午接着干。这个就马上焊第三台啊！第三台开始焊起来。第三台焊好了啊，那个内机焊好之后，我们要检查一下，用手电筒照一下子，看焊的是否光滑牢靠。焊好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检查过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走人了。接着下一台。这个地方好不容易上来了啊，这一般都是高度只有50-60公分。人要匍匐前进啊！这是第四台机组，马上把这个割掉，把这个焊接头割掉，才能把里头氮气放出来，才能焊接。看一下，这是直喷式净化空调机组啊，室外机。虽然是焊个大概是12个接头，啊，这个钱不好挣。这个主要是这个在室内操作不方便，不像这个小机器一样，在外头空旷的地方好焊接。这个地方碍手碍脚，叫别手别脚，哎，不太好弄。而且要打这个灯，里面是在地下室，比较黑暗，必须要有照明。哎，慢慢搞呗啊，钱不好苦啊，这些要多上点学。像那个空调新风系统一样啊，这个室外机全是线啊，这是个主板，室外机主板。氮气放完了，我们把这个管子割掉。哎呀，这个只能用这个小型割刀啊，大割刀放不进去。割呀，哎呦，呼呼。哎呀，这个活不好干，前进！哎呀，要好好上学，当个工程师。哦，哎呀，这个割刀不行，我们用这个上，没办法了。哦呀！啊哒！哦呀！哎呀，马上下来。哦，下来了。OK。哎呀，小朋友们也要好好上学啊，这个活不好干哦。第4个接口已经焊好了，把里头抹布提出来，特别要注意，这非常烫啊，用个尖嘴钳把它抖出来。就是潮的抹布，把它冷却一下子。哎呦，像铁板油一样，呲啦。哎，降温啊！已经过了大概有1分钟了，还这么烫，给它降个温。好 ，OK。第5组已经焊好了啊！哎，小时候一定要好好上学就好了啊，不会那么累。这个活确实有点难干啊。马上休息一会儿，继续干。先把这些管子弯下，打个 S 型。哎，然后再这样，够了，哎，来个回马枪，一根一根的搞吧。现在抽真空，大概要抽半个小时。不管钱多钱少，我们一定努力把事情做好哦，这是我们做人的宗旨。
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胡师傅的，麻烦点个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